亲朋好友起步到探索新竹，跟我走。大家好，我是壮壮。每当新竹吹起有名的九降风，新竹就会变成金黄色的。你们看这里，黄金柿子好，满山满谷都是柿子哎。我小一小片，不是整个有。柿子很贵啊，我小气。干杯！柿子干杯！耶！哎，好色哦！这老板不是小气，而且风里还会闻起来香甜肥美的味道，还有马尼的味道。新竹其实它乌鱼子的品质是公认全台湾品质最好的。老板娘，这样你一天大概可以做几个？像我们一天大概有时候杀1万多只乌鱼子，一天都要把它做到完。1万片，其实做起来蛮疗愈、蛮好玩的。那是因为我们做1个，对，好，等你做1万个你就知道。今天壮壮要带你们去新竹的哪里？带你去，跟着我走。出发之前呢，要来介绍我们今天的来宾有谁？掌声欢迎我们今天的来宾 ！Hello， 你们好！哎，怎么了Hello， 我们是不知道，我是阿凯，我是李欧。我是新竹的青年代表，我是绿轩露露 ，Hello。露露听说有一个很特别的身份，我是在新竹呢教国小儿童创意写作的。今天考一下作文老师。今天要来介绍新竹的九降风。既然是作文老师的话，可以帮我们用九降风来做一首诗吗？对啊，可以做一首诗吗？我可不可以当结尾那一个？你们帮我开头。什么意思？我们要一起吗？对啊，好一起。那就从壮壮开始喽。好，导演没有跟我讲这一段，就从你开始吧。来第一句，久别重逢遇到你，降临新竹来做客。风味绝佳黄金甲。耶！那今天就要跟我们一起来去探索新竹喽 ，Let's go！好期待哦！这比跨年倒数还兴奋的感觉。好，好惊人哦！这是黄金，好扯100万黄金就这样洒下来了。哇！好大哦！去哪里耶？还冰淇啊！安诺，去哪里？就赞哦！班长婆婆说她说今天的特别漂亮，因为我们养鱼有养3年哈，它也有4年。那在新竹的话，大部分都是要养3年以上，因为新竹比较冷。你们今天看到的鱼都是3年跟4年的，所以籽都特别大。那我想问一下哦，因为我本身我云林人，然后这边我们新竹的乌鱼子啊，跟我们云林中南部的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吗？新竹其实它乌鱼子的品质是公认全台湾品质最好的，在台湾竹北是最早收成，因为它水温够低，又有风。我们常常都说新竹有一个神秘的力量，就是九降风。乌鱼在结卵的过程中，它需要强风来吹。所以九降风是一个礼物，对竹北这边来讲。对，所以我们新竹的乌鱼子取出来去晒它是短短圆圆胖胖的，南部比较受产，这跟温度有关系。乌鱼文化产业对新竹来讲也是一个非常特别的，因为新竹来讲，人家听到新竹竹北是一个很年轻的城市，都是未来的这一些年轻工程师。可是很多人不知道竹北有连接到海边，对，所以对我们来讲也是一些加分啦。好的，刚才看完了这个乌鱼子车子的一个震撼感之后呢，我们现在来到农场这边，邀请到我们老板还有老板娘，你们好。大家好。制作这个乌鱼子其实非常之简单，但是每个老师傅都是有他的撇步。这个第一个步骤就是要绑头，来，我们一起做好了一人一条线，绑头。这个头要绑紧绑好哦，在我们腌晒的过程才不会把它压出这个微卵跑出来。那绑法有什么规定吗？没有，只要绑得紧就好了。我觉得我好像成功了。你好棒哦！不愧是老师哎。
老板，我要学走喽。啊，以后不要抢我的饭碗就好了。再来哈，我们把头绑起来以后，第二个步骤就是要去血丝。人家讲说血腥嘛哈，有血的东西晒起来会颜色比较深，比较不好看，而且会有腥味。所以说我们要把血丝刮干净。有没有看到我们把血已经推出来了？有没有？有没有那个血块渣已经推出来了，对不对？这样晒起来的话，乌鱼子会更清澈、更透明。其实要非常轻柔的对待它呢。对，不能弄坏掉哦。哦，它可以刮哎，好酷哦。哦，有哎。老板娘，这样你一天大概可以做几个？我没有数没有数做到腰酸背痛。像我们一天大概有时候杀1万多只乌鱼子，那我们就是一天都要把它做到完。1万片。对，这不能摆，不能放，是不是？你这个不赶快跟它刮干净以后，那血凝固在里面，以后就刮不起来了。其实做起来蛮疗愈，蛮好玩的。那是因为我们做1个，对，等你做1万个你就知道。然后我们接下来就是要腌制了，盐巴把它整个均匀的覆盖在上面就好了。然后到那边再塑形，是不是？对。整形好了我们就要把它压制一下哦。好，你看怎么压一下然后我们不止这样压，我们还要用铅块把它压紧，让它结实，吃起来口感才会好。哇，壮不愧是壮。那我们这样算制作完成了吗？这个只是出去一个流程，大概要4到7天，所以还早嘞。好的，终于到了等很久，我期待很久的时刻。来，要吃乌鱼子，要先怎么办？要怎么办？来选择乌鱼子，你们会选择野生的还是选择养殖的呢？通常这样子从野生2个字很迷失哦。野生呢？稍微跟你们解释一下啦。野生的乌鱼子的话，一般会有一个海的味道、腥的味道。我们说风味口感的话，野生的没有养殖的那么香，因为我们养殖的这个乌鱼子的话，每天给这个乌鱼吃的肥胖胖的所以说油脂脂肪含量很高，吃起来往往会比较香，所以不要被野生2个字所迷失了哦。其实我们在卖乌鱼子的话，还是养殖的比野生的还贵哦。要吃乌鱼子，你还是要先会料理呀。这个乌鱼子是熟成的东西，我们跟它加个热，有一个这个梅纳效应，让这个蛋白质酵素的这个转化，产生这个游离氨基酸。游离氨基酸本身就有香味，所以说吃起来更香。哇，受热平均，哇，那好快哦！有没有闻到香味？很香。OK， 摆盘好了，这是我们尽我们全力努力了，把它摆成最有艺术的一个样子。没错。老板，我们做好了我们的作品。好，我刚好也切了一盘，来，你们看看好了哈。那这个去旁边，什么意思？来，赶紧来试吃看看。老板，你有推荐怎么吃吗？其实真正要吃它的风味的话，我们是要单独吃啦。先单独吃。先吃原味，很香哎，很香哎，而且它外面烤的那个香脆的，就真的是增加那个口感哎，这很刷出哎，老板。对，料理乌鱼子就是这么简单。哇，但整个做乌鱼子的功夫其实很不容易耶。真的太好吃了，谢谢老板。谢谢老板。谢谢老板。耶，让大家久等了。谢谢壮姐。终于可以吃美食了，来，赶紧跟大家介绍一下。这个是乌鱼子风味餐。没错，这个呢是我们的乌鱼子炒饭。大家一定很好奇，为什么上面会有这个黄色粉末？这个就是黄金金字塔的一个感觉，有没有这样？老板刚刚给它磨成粉，撒上去的感觉。这个呢就是乌鱼本鱼，乌鱼的鱼，是不是？米粉汤，米粉汤，乌鱼米粉汤。这个我就非常期待了。乌鱼子萝卜糕，哇，里面除了包乌鱼子之外，还磨了那个乌鱼子粉在外面，里面还有包香肠啊、腊肠啊等等的，而且它做起来像臭豆腐，但其实是乌鱼子萝卜糕。太期待了！来，大家来尝尝看吧。它里面很绵密耶。我知道
它为什么吃起来很绵密了？因为它多了那个乌鱼子的那个口感。那乌鱼子的那个口感不是有时候咬进去会有点黏牙的感觉吗？所以你在吃这个萝卜糕的时候，它会有个粘牙的那个乌鱼子的香味风味残留在你的嘴巴里面。而且我觉得，因为它已经有乌鱼子了，所以一般其实萝卜糕我们会沾酱，它其实就算单吃也很好吃，因为有那个鲜味在里面。对，它的味道够重。哎，那我们吃完，我们是不是会有下一站？还有下一站，你们先吃一下。吃完正餐，当然还有甜点点心喽。带大家去吃吃看，跟了解关于九降风还有带来什么样的礼物呢？吃一下，期待一下。来，先吃饭。吃饱喝足了吧？甜点走好远哦，我甜点在我们这个时候就要开始吃啦！你们看这里，哇，黄金柿子好，满山满谷都是柿子哎。重点是我们要先跟我们的执行长打招呼，执行长好，欢迎来到味味家。现在算是柿子的产季吗？对，其实我们9月就开始了，那现在算是盛产期。今天呢，就要跟执行长一起来体验，我们这些柿饼的制作还有过程。听说有一些考验要来考验我们，还有来宾，是不是？对，我们现在就让你们来比赛，不削断，看谁削的最长就有奖励品。好紧张哦，而且它会有时候会突然一个爆冲，你知道吗？啊，我断了。我觉得好可怕哦。我削完了，但我没有削干净。我很强哎，我觉得现在我的问题在于说它没有断，但是我这颗比较小，所以它其实很短哎。你要不要削快点？我已经削完了，我已经等很久了。你怎么可以这么快啊？我平常在做家事。壮壮，你小心，你好用力哦！哇，男生好长哦！还这样讲对吗？男生组和女生组的赢家会是？好，男生的话是阿凯第1名，耶，是我啦，谢谢大家。然后就是壮壮的。耶！我有神秘礼物，开心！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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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该不会也是柿子做的吧？对，来展示给你们2位看一下啊。来给你们看一下。就吃掉了。好，我们要吃哦。如何？哇，很好吃哎，哦，不会太腻的那种甜。它里面有柿子的果肉，而且它那个甜度是刚。你们想吃吗？想。你们2个现在开始一人一句称赞我们跟老板，我们就给你们吃。没有，不是，你知道刚才削完皮对不对？是。其实呢，我们要做成柿饼呢，还有很多道手续。没错。老板待会会跟我们介绍。小老板待会呢开始介绍的时候，你就多使唤他们2个，好不好？我们也想要吃，可以吗？可以，耶！谢谢小老板，而且我觉得这吃起来好像完全没有罪恶感，也没有负担的感觉，很天然，还蛮清爽的。哎，真的吃到果肉哎！对啊，这真的只有在味味家吃得到，大家。刚才我们削完皮，好像只是第1道手续，对不对？对。要成为柿饼，听说要非常复杂，总共要几道手续啊？基本我们每一颗柿饼到成品就是要经过96道的手续。96，这是第2站吗？对，这第2站就是我们的炭烤室。对，我们传统制作方式，我们都要先用木材来炭烤一下。其实木材我们也特别挑选过，是我们会挑龙眼木，会有龙眼香。对，古早味的柿饼都会有一个淡淡的龙眼干的味道。那我们要来烤的原因是因为我们刚刚把它皮都削掉了，对不对？对。那它其实它会像苹果一样，它会氧化。如果不理它，我直接去晒的话，它会黑掉，然后它也比较容易坏掉。所以我们都要先进来烤一层假的皮去保护它。削完之后，我们就会赶快进来先烤一烤。哇，大风看好多哦！这边就是烤好的吗？那个就天数不同的。哦。对。他们要烤多久？我们基本上会说是1到2个钟头，可是它没有固定时间。我们过一段时间要进来帮它翻面。好奶黄包哦，会烫吗？不会烫哎，它不会烫。但眼睛真的会熏哎，快流眼泪了。
所以烤完之后它有一个保护膜，有保护膜之后再拿去晒。对，那晒的话，那有个疑问啊，那晚上没太阳怎么办？对啊，对，我们就再回来。再烤。对，隔天真的是3温暖太阳出来再上去晒，其实它就是一个循环。那么这样子，我们烤完又晒完之后呢，下一个步骤接下来做下个步骤，等一下要去帮它翻面，翻转方向啊，每一面都要均匀晒到烤到。那像这个就是第2天的。好，第2天为什么我们要把它翻动？哈，重点是我们都会看到，因为地心引力的关系会有痕迹。那我如果不帮它转方向的话呢，它这边烤不到、晒不到，就会发霉。所以我们每一颗都要帮它这样转。每一颗都要。对，等于是160盘里面还有这么多颗，需要一个一个去翻它。对。我们第3天开始，我们其实还有个动作，那我都会跟客人说，我们家的柿饼很好吃，因为我家的柿饼很幸福。为什么很幸福？我们削完皮进去里面是什么？刚刚碳烤是烤3温暖。对，SPA 完上架是什么呢？太阳浴。对，日光浴。然后第3天开始还有什么？按摩马杀鸡。你说它不幸福，它不好吃吗？那我们第3天开始每一颗我们都要帮它这样按摩一次。好有弹性哦。对，也不能按太用力，你太用力它会爆开。对啊。对，它其实会有一个力度。对，那为什么要这样按？你看它这样表面是有干的，对，可是它里面中心那个单宁它就排不出来了。所以我们这样挤，就把它单宁再往外挤，它就可以继续再干了。不然就还是有可能会吃到涩涩的。对。那我们第3天是从这边开始捏，那我们第4天就会再反过来把它撑出来。第5天第6天，像我刚刚的动作，你看它就是会越来越扁，越来越扁，对，就是这样。不简单，太累了。而且重点是你还要记得哪些你按过，哪些你没按过，然后第几天。老板，那我想问，就是新竹特有的这个九降风啊，对这个有什么特殊的意义吗？其实我们讲九降风，其实就是气象报告会报的东北季风。那我们其实这种传统，除了碳烤跟日晒之外，假设今天没风，然后太阳很大，客人有时候他觉得对他们来说天气是很好的，可是我们是最担心的。为什么？如果只是光太阳没有风的话，就像我们人在太阳底下只会一直流汗，汗一直流，可是你不会干。也是潮湿的一种。对，那我们就是需要风把水分带走。那我们新埔汉坑这边就很适合做柿饼。其实第一就是我们讲天时地利人和。那天时就是刚刚讲九降风，那地利的话，我们这边叫汉坑。那我们这边基本上就是很少下雨。哇！加上我们的地形其实是两边都是山，我们算是在山谷中间。那风来的时候就刚好装在这里面。它就在我们这山谷里面盘旋。那我们真的九降风来的时候，我们这是天然的干燥机了。哇，大型的。对，大型的天然的干燥机，根本就非这里不可哎。这是大自然的馈赠。而且我也说，这老祖先找到这里很厉害。耶！这一锅热腾腾的是什么？这个就是我们的柿饼鸡汤。哎呦，柿饼哎！我第一次知道柿饼可以做成鸡汤哎。那像这个是甜的还是咸的呢？咸的里面带一点点甜味。对，它其实主要是就是我手上这个我们会区分为叫柿干。我们早期我们客家人做的就是这种。哦，早期是这样。那后来现在是比较软的，我们就是不要让它那么干。比较做起来像这样，对不对？对。哦，柿饼、柿干。对。老板，我看还可以泡茶是吗？对，因为它主要上面是这个柿霜粉，因为我们这算一种活菌，它很怕潮湿，也怕大太阳晒。是。那这霜的话，其实《本草纲目》是有记载说它对保养气管都很好。哦，是很好哎。对，所以我们就把它做成鸡汤。那我们赶紧来喝喝看吧。超好喝哎，有那个甜味出来，所以真的是有咸又有甜，很特别。我觉得我支气管畅通了耶。哇，今天算是一个丰富的行程吧，吃好饱哦。对啊，然后又长这么多小知识，要不要特别来分享一下？哎，从夫妇开始好了，今天的整个来参与的这个心得感想啊。我觉得很开心的，因为我们之前自己有一个单元，也是美食跟旅游的单元。但是说实话，我真的觉得新竹县是一块非常非常好的地方，很值得大家真的可以花时间。不论你是安排1日游、2日游，或者是更多天，像这种深度旅游，
吃的、喝的、玩的体验无价个无量。可是我很喜欢每次像这样子的拍摄，会让我更认识可能平常离我很近的事物。可是我很容易就略过它的起源，或者是它的文化或它的特色是什么。请问一下露露今天的整天的一个心得感想呢？因为毕竟我已经在新竹生活10年了，然后其实旅游的地方都有来过，但是今天呢，因为有小老板的这个介绍，所以我更了解他们的一个创办的历史啊，或者是他的做法。然后我平常其实很常抱怨九降风，因为就是它吹来，然后我们骑车就是会飘移这样。但是我今天觉得这个九降风它是新竹的礼物，无论是早上的乌鱼子还是现在的这个柿饼，所以我觉得好，我以后会忍受一下，不会这么爱抱怨九降风了。所以你看11月有九降风嘛，所以来到新竹这个地方，12月还有落羽松的季节，哇，一定很漂亮。是啊，橘色的，橘色，所以新竹县是一个真的让人家会耐人寻味。不管大朋友、小朋友，或者是跟情侣啊、跟好朋友、跟家人一起都可以来。所以呢，一定要帮我们准时收看。亲朋好友起步奏。那如果有任何想要跟我们讨论的，欢迎在下面可以留言哦。也不要忘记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并且帮我们把这一支影片分享出去，让更多人可以看到哟。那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拜拜。